妻子做的饭很可口，丈夫却不敢动筷子，直到妻子夹起来喂了他一口菜，他才小心翼翼地端起碗。因为丈夫是个赌鬼，把妻子都赌输了，他不敢和妻子说，也担心债主上门，不料怕什么来什么，一口菜还没咽下去，门就被踢开了，来的人正是债主。你来我家做什么？你那赌鬼男人把你输给我了，要不就还我300块，给我上！赵老三身后，一个打手拎着木棍冲上去，下一秒苏青愣住了，男人陈峰竟然一跃而起，在木棍砸到苏青头顶的时候，挡在了妻子苏青面前，硬扛了那一棍子。青儿，对不起，之前我不是人，但是今后我会永远挡在你前面。陈峰愤怒地看向打手，滚！陈峰顺势一脚踹出，打手惨叫一声，倒飞出去，撞翻了门口的破水缸。这时陈家院子围满看热闹的村民，这陈老二疯了吧？欠了300块还敢打人？那是300块，把他卖了都不值这个数。苏青这回惹上大麻烦了。赵老三听后越发嚣张，哟呵，陈峰，你长本事了，连我的人都敢动。苏青很害怕，躲在陈峰身后。赵老三走上前，看着陈峰，陈峰，全村谁不知道你烂泥扶不上墙？今儿个你要是拿不出钱，我不光带走你老婆，这房子我也给你点了。陈峰听后笑了，也走上前，掏出打火机点燃烟，深吸一口，直接喷在赵老三脸上。就为了300块，你要点我房子，还敢欺负我老婆？赵老三，你就这点格局？你装什么大尾巴狼？钱呢？半个小时。啥？给我半个小时，我让你跪着数钱。半小时？他以为他是财神呀？这二流子肯定是想拖延时间跑路。陈峰，你别说了，咱们认命吧。把头抬起来，我陈峰的女人不需要向任何人认命。这还是那个曾经打骂我的男人，好陌生。半小时后，我要是拿不出钱，这条命归你。姐，周围村民都作证，半个钟头，我看你陈峰怎么活。陈峰进了里屋，靠在门板上玩着打火机，他闭上眼，意念一动，老伙计，别让我失望。虚空中，一道只有陈峰能看见的空间，亿万物资仓库。呵，空间挺大，尤其这米这么多。陈峰取出5吨大米，在这个年代，粮食才是硬通货。赵老三，这回我看你的牙口能不能啃得动我这块铁板。门外赵老三来回踱步，有些不耐烦了。时间到，陈峰，给老子滚出来！兄弟们，抄家伙，砸门！这下有好戏看了，陈老二肯定从后窗户跑了。这时门开了，陈峰站在门口，一只手玩着打火机。赵老三，进来验货。验啥货？卧槽！赵老三很吃惊，屋里大米堆积如山，还是上等货。这够买你一条命吗？赵老三看着满屋大米吓瘫在地。在这个吃糠咽菜的年代，这么多大米简直是金子。门外的村民也吃惊了，全场死寂。这得多少钱？供销社主任家也没这伙食啊！赵老三震惊瞬间变得贪婪，他猛地抬头，死死盯着陈峰。陈老二，这米抵债了，全是我的。赵老三伸手就要去扛米袋，一只脚重重地踩在他手上。我的手！你的？松手！陈峰，你个王八蛋，欠债还钱！300块，这里500斤精米，黑市上1斤2块都有人抢，这一堆够买你10条烂命，你拿什么叠？你敢烧我？滚远点，别弄脏了我的米！直到这一刻，苏青才扔下手里的剪刀，他看着陈峰的背影。那个曾经只会打老婆，输了钱就回来又哭又闹的男人，此刻像一座山一样挡在我面前。陈峰，吓着了。陈峰走过去，捡起地上的剪刀，随手扔到墙角，抱着苏青。以后这种危险的东西别玩，想要什么跟我说。这米哪来的？咱们是不是犯法了？挣到来的，以后你只管吃饱，剩下的事天塌下来我顶着。赵老三被手下扶起来，他看着满屋的大米，哈哈哈哈，挣到来的。陈峰，你骗鬼呢？是啊，他个二流子哪来这么多米？肯定是偷的，这可是大罪啊！大家都看见了，这么多精米，也只有公社粮仓有这么多，这是赃物。这个帽子扣下来，陈峰是要吃枪子的。陈峰，你有钱还债又怎么样？偷公家东西可是重罪。兄弟们，给我围住，我去叫保卫科来。今儿个不光米是我的，你还得吃花生米。赵老三转身就跑，一边跑一边喊人。苏青听到后腿软了，跑！陈峰快跑！保卫科来了就没命了。跑！好戏才刚开场，保卫科正好缺个搬运工。800年没犯过事的小伙，今天却被保卫科带人堵门了。不仅用枪顶着小伙脑袋，还要枪毙小伙5分钟。因为在70年代偷公粮是重罪，对此小伙缓缓举起双手，反而从兜里掏出一包烟。妻子苏青看到后，直接瘫坐在地。王科长，你看这小子偷了多少袋大米啊？这就是证据。陈峰，你小子这下死定了，你老婆可归我了。陈峰，有人举报你偷了公粮食，老实交代。公社粮库钢盘过点，没丢东西。科长，别急着扣帽子，借个火。这是华子。上面寄放在这的，上面。王科长惊疑不定，看着米袋子上的文字。科长，您是文化人，这洋文字您肯定认识。我当然。这是出口转内销的特批货，原本是要运去那边的，因为大雪封山，车队过不去，上面让我暂时代管。陈峰说的煞有介事，眼神坚定。
科长，这批货要是有了闪失或者泄露了风声，您不害怕？这么严重？科长，别听他忽悠，他个二流子认识什么上面？这上面画的啥？鬼画符似的。滚出去！闭嘴，不懂别瞎咧咧，滚出去！那个陈兄弟，误会都是误会，既然是上面的任务，那我们肯定配合保密。危机解除，但村民们还没散，盯着屋里的米。陈峰看着这群人，各位，既然大家都在，也是缘分。上面说了，这批货虽然金贵，但也不能看着乡亲们饿肚子。啥意思？见者有份，每户5斤，拿回去尝尝鲜。5斤，精明，陈老二，不，陈哥，你是我亲哥。我就说陈哥是干大事的人，赵老三那个犊子还想害人。刚才还帮着赵老三说话的村民瞬间倒戈。你收买人心，你给我等着。老婆，罚米。啊，哦，好。人群散去，屋里只剩下一地狼藉和半屋子米。苏青端着一碗煮好的白米饭放在桌子上，米香扑鼻，但他一口没动。怎么不吃？怕有毒。你是谁？我是你男人。你不是。陈峰是个混蛋，是个赌鬼，但没这个胆子。他连县城都没去过，怎么可能认识上面？怎么可能变出这么多米？苏青一步步逼近，她哭了。你到底是谁？你把我的陈峰弄哪去了？虽然他混蛋，但他是我丈夫。陈峰看着苏青，心里莫名紧张。人是会变的，可能死过一次的人，总该活明白点。陈峰转过身，以前的陈峰确实死了。从今往后，我要把这破房子变成全村不全县最气派的楼。我要让你做这10里8乡最让人羡慕的女人。苏青愣住，陈峰猛地转身，眼神里透着一股狂热的野心。明天我就去县城，这些米只是个开始，我要让这大雪封山变成我们的聚宝盆。苏青刚冷静下来，陈峰又找了个火盆，一把火烧了苏青唯一的旧围巾。陈峰，你疯了？那是俺娘留给我的，大冬天没这个我会冻死的。陈峰一把攥住苏青的手腕，力气大得惊人，直到旧围巾化作灰烬。脏东西留着过年。你混蛋！你把米分了，现在又烧我衣服，你就是见不得我好，我不活了！陈峰任由他打了几下，突然像变魔术一样，从身后扯出一块布料，那是一块纯羊绒披肩。你摸摸看，这种触感，我这辈子只在供销社橱窗里的画报上见过。记住了，做我陈峰的老婆，以后只配用最好的，那些破烂配不上你。这得多少钱啊？别管钱，在家把饭煮好，等我回来吃肉。陈峰背着背篓来到县城黑市，几个穿着大衣、眼神乱瞟的男人蹲在墙根，为首的刀疤男光头强正在用一把刀削苹果。借光，盘个道。生面孔，懂规矩吗？这地界，苍蝇飞进来都得交条腿。看看货，破布掀开，里面放着一箱午餐肉罐头，旁边还有几盒药。呵，铁皮罐头，还有洋药。在这个感冒能死人、吃肉靠过年的年代，这2样东西就是硬通货，比黄金还好使。多少钱？200块，不二价。刀疤男光头强给小弟使眼色，几个小弟不动声色地围了上来，堵住了巷口。兄弟，货是好货，但这价码太贵了，不如这样，货留下，人滚蛋，算我光头强交你这个朋友。想黑吃黑？吃你怎么了？这巷子黑乎乎的，谁知道？本来想做长久生意的，这巷子窄，两边都是枯柴火，这火一点，咱们谁都跑不了。我烂命一条，换你们几个黑市大哥，值了。别冲动，兄弟，有话好说。给钱还是给命？给钱，拿钱给他。小弟掏出一叠票塞到陈峰手里，陈峰刚走出巷口，迎面撞上一个推着自行车的少女。陈峰，苏玲是苏青的亲妹妹，高中生，平时最恨我这个姐夫。好啊，我就知道你狗改不了吃屎，你哪来这么多钱？做生意赚的，让开。做生意？你个二流子会做什么生意？肯定又是偷的，还是抢的？抓小偷啊！有人偷钱啦！我要去所里举报你，我要让我姐跟你离婚。你闭嘴！我就不走，跟我去。就在两人拉扯时，巷子里刀疤男光头强带着人追了出来，手里提着刀，一脸杀气。那小子在哪？那是假汽油，是谁？给我砍死他！300块本来能买100斤猪肉，小伙却买了20颗大白兔奶糖，而且包起来送给小姨子当见面礼物。然而小姨子却吓得不敢收，甚至要举报小伙。大白兔，这是大白兔奶糖。陈峰，你连这个都偷，你肯定是抢了供销社，我要大义灭亲。偷！陈峰又从兜里抓出一把大白兔奶糖，塞进苏玲手里，拿着吃，别跟你姐乱嚼舌根。你到底干啥去了？接上集，小伙被黑市老大追杀，带着刚见面的小姨子骑车逃命，于是就出现了开头那一幕。陈峰带着小姨子进村，就看见自家门口围满了人，2张刺眼的白色封条贴在破门上。大老板回来了，王干事，就是他，私藏违禁品。王干事穿着笔挺的中山装，一脸公事公办的冷漠。你就是陈峰，有人举报你房子封了，人跟我走一趟。陈峰，咋办啊？他们说要抓你去坐牢。苏玲躲在陈峰身后，看着这场面很害怕。姐夫，是不是因为我刚才喊抓贼？没事，
王干事是吧？抓人得讲证据，我囤什么了？大米，几百斤特级大米，还有午餐肉，那都是赃物。打开，so， 慢着。陈峰从怀里掏出一张的纸，上面还盖着的章。王干事，抓我容易，但这笔特批的助农采购订单，要是耽误了，你担得起责任吗？助农订单，看清楚了，这是供销总社急需的物资，我是指定的物资调配员，封我的门，你是想让上面过不好年？假的，干事，这肯定是假的。他个二流子哪来的文件？王干事正犹豫，远处突然有车进来。那是啥车？4个轮子。吉普车，是吉普车，只有大人物才坐这个。一辆车冲破人群，直接停在陈峰家门口，车门推开，一只中年男人走了下来。这是中年男人是我在城里布局，被我的物资吸引来的。供销社李主任径直走向陈峰。陈先生，可算找到您了。李主任来得挺快。您的货样我们看了，太好了，尤其是那个午餐肉和精米，省里决定您的货供销社全包了，有多少要多少，现款结算。陈峰很快同意收了钱，而李主任这句话让赵老三和王干事很害怕。省供销社全包，完了，这回真踢到铁板了。赵老三，刚才你说谁偷的，还私藏违禁品？吉普车走了，赵老三瘫坐在地上。刚才你说谁完了？陈爷，误会，欠你300。陈峰掏出一叠票，他没递过去，而是扬起手，狠狠抽在赵老三脸上。数数够不够买你的狗命？赵老三顾不上疼痛，看见满地的钱，骨子里的贪婪让他扑过去。钱都是钱，我的。就在赵老三的手指即将触碰到一张票时，一只脚踩在那张钱上，顺带踩住了赵老三的手。手断了。这一脚是替苏青踩的。陈爷，饶命，我错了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别让我再看见你。赵老三如蒙大赦，连滚带爬地抓起地上的钱，在全村人的哄笑声中钻进人群跑了。那个陈同志，既然误会解除了，封条我就撕了，不送。王干事灰溜溜走了。陈家门口，陈峰看着底下那群此刻讨好他的村民。陈哥，真没想到您还有这路子，以后代代兄弟呗。是啊，陈哥，我家也有空房。以前我是烂泥扶不上墙。陈峰拉过身后的苏青，帮他拍掉肩上的雪花。以后我是你们攀不起的高墙。陈峰，省里的货太多，我家放不下。从明天起，谁家有闲置的空房，地价我高价租，做仓库，1天1块钱，1块1天。陈哥，租我家住这都腾出来给你。租我的，我有大地证。姐夫，你疯了？1天1块，你有那么多钱烧吗？钱那是这世上最不值钱的东西。深夜寂静的空仓库，陈家后院，陈峰独自站在杂物间里。苏青和苏玲已经睡了，他并没有白天那么轻松。打开面板，1天最多提取1吨物资。陈峰吐出一口烟圈。省供销社那个李主任胃口大得很，开口就是几10吨的订单，这点量塞牙缝都不够，这点货怎么填满全村的仓库？怎么把这戏演下去？升级条件触发，充值10元，解锁等级2仓库，提取上限每日10吨，1000，这不巧了，刚好有。就算以后没钱充值了，就去赚。这大山里除了血，可全是宝贝。陈峰扔掉烟头，目光锁定了墙角的一把猎枪，那是死鬼老爹留下的老古董，实在不行以后就靠山吃山。小伙是老赖，每次外出却能借来5吨大米，而且不需要打欠条，甚至从来没有债主上门要债。对此，小姨子很好奇，也担心陈峰干坏事。一次，陈峰外出借货，小姨子苏玲偷偷跟在后面，不料发现了惊奇一幕。只见小伙陈峰走到路边的死角，把烟头扔在地上，用脚尖碾灭。他环顾四周，确定四下无人，卡个视野，出来。只见陈峰面前原本空荡荡的荒地上，空气像水波纹一样扭曲了一下，紧接着几10个木板箱像幽灵一样凭空出来，在路边堆得像小山一样高。鬼搬运！一队推着独轮车拉着板车的人从山道上冒了出来，这群人像饿狼看见了肉。接上集，陈峰拿到了供销社的大单，就开始搬运货物，于是出现了开头那一幕。这是我花重金从隔壁县雇来的盲流，也就是流浪汉，他们给钱卖命，不问出处。老板，车带到了。半个时辰，搬完，滚蛋！没领午餐肉。盲流头子咽了口唾沫，这年头这箱子肉比一箱子钱还烫手。老板，这货来路不正吧？怎么想黑吃黑？哪敢！道上的规矩，拿钱办事，不问鬼神。兄弟们，干活！苏玲缩在草垛后面，腿已经软得站不起来了。她亲眼看见陈峰凭空变出物资，又看见这群人在搬运。这根本不是投机倒把，这是妖法。姐夫是妖怪，姐夫不是人。我要告诉姐，快跑！苏玲试图悄悄后退，但因为腿软，脚下一滑，枯树枝被踩断的脆响，在寂静的山林，这声脆响简直像枪声一样刺耳。老板，有尾巴！出来！苏玲知道藏不住了，哆哆嗦嗦地从草垛后站起来，手里紧紧攥着那把防身的小剪刀，但剪刀抖得像筛糠。你别过来！你是鬼，你是妖怪！苏玲，
我都看见了，那些箱子是变出来的。你不是陈峰，你把陈峰吃了，你个妖孽！老板，这丫头看见了不该看的，要不要做了？盲流头子做了个抹脖子的动作，苏玲吓得一屁股坐在地上，剪刀掉在一边。滚去搬货，少管闲事。是。陈峰一步步走到苏玲面前，高大的身影完全笼罩了苏玲。别杀我，姐夫，我不敢了。看见了？没看见，我瞎了，我什么都没看见。听着，有些事看见了要当没看见，除非你想永远闭嘴。姐夫，回家睡觉，今晚的事烂在肚子里，懂？陈峰从怀里掏出一本账本，然后把那本账本递给苏玲。在这个穷死人的年代，能变出粮食的不是妖怪，是财神。财神？打开看看，刚才那一车货值多少钱？苏玲颤抖着翻开账本，她看见了第一页上潦草却惊人的数字：午餐肉200箱1万块钱，精米5吨5000块钱，1.5万一晚上。在这个公分值几分钱，全家1年存不下10块钱的年代，这个数字带来的冲击力比鬼神更可怕。苏玲眼里的恐惧正以肉眼可见的速度消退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被金钱点燃的狂热。从今天起，这本账归你管，少1分钱我就把你嫁给赵老三。我不嫁赵老三。那就闭上嘴，替我数钱。姐夫，这钱真的归我管。在这个世道，跟着我就是唯一的活路，跟紧了。陈家院子，次日清晨，院门被一脚踹开，赵老三头上缠着纱布，带着2个更壮的打手冲了进来。陈峰呢？给老子滚出来！昨晚有人看见他在后山搞鬼，肯定又偷东西了。赵老三，你别乱来！滚开，让陈峰出来，不然老子今天砸了这破窝！就在赵老三的手要碰到苏青的一瞬间，一把明晃晃的剪刀横在了他和苏青中间。爪子不想要了。苏玲，你个死丫头片子，敢拿刀对着我！赵老三，以前我怕你是因为我家没钱，命贱。现在不一样了，想动我姐，想动我姐夫。苏玲猛地把剪刀往旁边木柱子上一扎，剪刀入木3分。先问问我手里的剪刀答不答应？赵老三被这股不要命的气势镇住，下意识退了半步。你疯了！屋内，陈峰倚着门框，看着小姨子此刻挡在门口，他嘴角勾起一抹满意的弧度。这把刀磨快了。就在这时，赵老三身后的打手突然指着苏玲怀里露出的账本一脚：“三哥，那是啥？像是账本。”账本抢过来，那是陈峰偷东西的证据。70年代，村里人人都吃不饱饭，小伙却买来了一台电视机，而且晚上通知村民看电影，甚至要连续看3个月。但是村里20年了，到现在都没通电。村民见状认为小伙疯了，所以他们小心翼翼地靠近陈家院子，在远处偷看。乖，这么大个家伙是柜子？不像，你看那上面画的，那是玻璃。这是一台8英寸彩色电视机，在这个全村连收音机都稀罕的年代，村民第一次见。然后陈峰从空间取出移动电源和插板，递给了小姨子苏玲。苏玲将移动电源和插板连起来。陈峰，这是电视，我在画报上见过。插电。听到陈峰吩咐，小姨子苏玲马上把电视插头插进连着移动电源的插板。通了。屏幕亮起，一片黑白雪花闪烁，村民们发出失望的嘘声。赵老三继续盯着陈峰。切，坏的吧？花几千块买个灯泡。信号满格。伴随着音乐，雪花瞬间消失，屏幕上跳出了画面，而且是彩色的。彩色的，里面有人，还是彩色的。我的天呀，活的！神迹，这是神迹啊！苏青颤抖着伸出手，指尖轻轻触碰冰冷的屏幕，她哭了。那是我这辈子见过的最美的颜色，真好看。陈峰，咱们家也有电视了。以后别人有的你都有，别人没有的你也有。陈峰从兜里掏出一张皱巴巴的纸，那是当初赵老三逼债时留下的复印件旧账单。打火机点燃。以前陈家是烂泥，从今天起，这台电视只是个开始。我要让你们以后连仰望我的资格都没有。电视屏幕里的新闻画面切换到另一台黑白电视的屏幕，现成黑市据点。县里决定严厉整顿黑市。一台破旧的黑白电视里正在播报严打新闻，一只粗糙的大手关掉了电视。严打他。光头强手里拿着一把杀猪刀，在磨刀石上慢慢蹭着。桌上的照片里赫然是陈峰在黑市卖货的偷拍背影。强哥，这小子最近在村里很跳，听说搞了不少紧俏货，连彩电都弄到了，抢了咱们不少生意。彩电那是我的，去查查他的地。既然他想出头，我就帮他把头剁下来。告诉兄弟们，今晚进村杀猪吃肉。光头强决定拦路抢生意。一辆破旧的3轮卡车被几根横着的木头拦住，几个手持铁棍的混混围了上来。姐夫，是光头强，上次那个要剁你手的。苍蝇总是闻着味儿就来，好狗不挡道。陈峰，你那破村子待不住了，敢往县城跑。这县城的肉罐头生意姓蒋，你过界了。姓强。陈峰走到光头强面前，距离很近，周围的小弟举起了棍子，气氛紧绷到了极点。你那些用死猪肉、淀粉兑出来的垃圾也配叫罐头？你找死，给我砸！
陈峰无视所有的武器，修长的手指勾住拉环，轻轻一拉，盖子揭开的瞬间，一股浓郁到仿佛能看见实体的肉香，瞬间在寒冷的空气中炸开。这是啥味儿？这也太香了！是肉，纯肉。闻闻。光头强原本凶狠的表情瞬间崩塌，喉结剧烈滚动，那是人类对顶级油脂和蛋白质最原始的渴望。你的叫饲料，我的才叫肉。想跟着我赚钱吃肉，还是想守着你的垃圾去死？自己选。全场死寂，所有混混都盯着那罐红烧肉，眼神里的杀气变成了禅意。光头强的权威在这一刻摇摇欲坠。我尝尝。光头强用脏手抓起一块肥瘦相间的红烧肉塞进嘴里，入口即化酱香浓郁，他的瞳孔猛地放大，那是从未体验过的美味。好东西，真他妈是好东西！哼，知道厉害了吧？还不快让路！突然，光头强脸上的陶醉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种极度的扭曲的贪婪。他猛地将手里的半罐肉狠狠摔在地上。这么好的东西，你一个人吃得下吗？给脸不要脸！给我打，把人扣下，肉罐头方子必须留下。有了这方子，整个县城都是老子的。几个混混如同饿狼扑食般冲向陈峰，苏玲很害怕，陈峰没有退，反而迎着上前一步，找死！光头强一脚踩着地上的肉罐，周围几个混混上前，手中的棍子挥舞着。敬酒不吃吃罚酒，既然你不肯交房子，那就连人带车都给我留下。谁敢动姐夫，我就捅谁！苏玲刚要往前冲，一只大手按住了他。陈峰玩着打火机，并没有点火。女孩子家手别沾血脏。街道中央，陈峰不慌不忙地转身，弯腰从背篓里又掏出3个罐头。红烧肉吃腻了，行，这罐是豆豉鲮鱼，这罐是午餐肉，这罐是糖水黄桃。打开后，3种截然不同的霸道香气，瞬间形成了一股诱惑风暴。原本围着陈峰的混混们开始恍惚，手里的棍子不自觉地往下垂。周围看热闹的摊贩路人也过来了。我的娘嘞，那是黄桃，这大冬天的哪来的桃子？这味儿比国营饭店还香。尝尝，不要钱，请大家伙评评理。路人们很开心，光头强站在人群中间不开心。我怎么有点格格不入，显得像个小丑？光头强，你把路堵死，是想让全城人都没肉吃，还是觉得凭你手里那几根破棍子能挡得住大家伙想吃肉的嘴？你少煽动群众，狼吃肉也得分着吃，想独吞，最后只能饿死。让开路，我出好货，你管渠道，大家都有钱赚。是当拦路的石头被踢开，还是当搭桥的木头跟着数钱？你选。光头强正在犹豫，突然一老者上前，老者试吃罐头，下一秒他死死盯着陈峰。小兄弟，这货你有多少？您是？我是县供销社的主任。你这车货，还有以后所有的货，我们供销社全要了，现结。供销社全收，这意味着陈峰瞬间有了官方背书。我再敢动，就是跟上面作对。强哥，看来这桥你没机会搭了。老者2只手死死握住陈峰的手。同志，小同志，你别走，这事儿咱们必须得谈，必须谈。主任，刚才这位强哥说，这县城的规矩是他定的，我这货怕是进不了您的庙门啊。老者很不高兴。什么强哥弱哥的，供销社收什么货？什么时候轮到街溜子指手画脚了？起开，别挡着我和这位小同志谈正事。主任，我是老光啊，上次还给您送过。来，小同志，外面冷，去我办公室，有好茶。姐夫，这就乘坐上宾了。供销社主任办公室，老者亲自给陈峰倒了一杯茶。小陈啊，货确实是好货，比省城发下来的还好。价格嘛，只要比市价低2成，我也能做主。但是主任有难处，咱们单位每一笔账都得有出处。你这货是个体户弄来的吧？现在虽然松了点，但要是上面查起来说我收黑货，我这可保不住。没有正规手续，这生意做不成。如果是为了这个，主任大可放心。陈峰把手伸进那个仿佛百宝箱一样的挎包里，他掏出了一个纸档案袋，其实他从空间拿出的高档办公用纸。我们不是黑货，这是知青食品厂的技术扶持项目。知青食品厂。老者拿起文件，根本不是这个年代粗糙的再生纸能比的。文件抬头印着一个章，看着极具威慑力。厂子在深山里，保密，为了支援地方，批了一部分物资流通，这手续够硬吗？乖，这纸张这排版确实是大单位出来的东西，咱们县都没这质量。但这张怎么有点花？山路不好走，雨水泡了。主任要是觉得不行，我这就走。隔壁县的供销社应该对这批货很感兴趣。哎，别介，我也没说不行啊。规矩是死的，人是活的嘛。规矩是死的，但让老百姓吃上好东西是活的道理。李主任，这批货上了柜台，那是您的功劳，是全县百姓的口福，您说呢？说得好，觉悟高。这批货我要了，以后有多少要多少。老者拉开抽屉，拿出一本支票簿和一些钞票。这是第1批的定金500块，剩下的货到结清。
合作愉快。这时供销社一旁巷口，光头强躲在那里抽烟，看着陈峰和苏玲满面春风地走出供销社大门。苏玲很兴奋，强哥，那小子好像真跟供销社搭上线了，咱们以后是不是不能动他了？搭上线那是他找死，供销社最讲究出身，他一个二流子哪来的正规路子？刚才我听了一耳朵，什么食品厂，去找人给我查，我要查他的老底，只要证明他的货来路不正，不用我动手，公家就会把他送进里面吃枪子儿，到时候他的货、他的钱，还有他那个漂亮小姨子都是我的。陈峰似乎感应到了什么，猛地回头看向巷口，巷口空空荡荡。陈峰眯起眼睛，手指下意识地弹开了打火机的盖子。想玩阴的，那我就陪你们好好玩玩。陈峰搞定供销社订单后，面临产能不足，急需拿下濒临倒闭的现实品厂。巨大的车间里，刘厂长坐在那，手里夹着烟发愁。看到陈峰进来，走，都说了厂子停工了，没废铁卖给你们。刘厂长，我不是来收破烂的，我是来救你的命，顺便救这全厂100多号工人的命。救命！哼，口气不小，县里都发不出工资了，你个毛头小子拿什么救？拿嘴！就凭这个，还有我脑子里的东西。刘厂长瞥了一眼文件袋，还是很警惕。什么团的人，那更不对了。你们是大单位，看得上我这破庙？我看上的不是这堆破铜烂铁，是这儿的熟练工，还有这块地皮。直说吧，我有供销社的独家订单，我有比市面上好10倍的配方，但我缺条生产线。我出技术，出配方，出销路，你出人，出场地，利润我7你3。另外，工人的工资我来发。7、3，你小子心太黑了吧？再说了，你说你有技术就有技术，现在做罐头最难的是封口，我这机器老化了，封不严，做多少坏多少，你有配方顶个屁用？喂，老头，我姐夫说行就一定行，供销社主任都求着我们要货呢。封不严，那是你们不懂什么叫物理。现在的罐头坏，是因为里面有空气，细菌滋生。你们以前是硬封，那是蛮力，我要教你们的，叫热排气真空法。陈峰拿过一个罐头，没有立刻拧紧盖子，而是将瓶子半浸在沸水中。这不是瞎折腾吗？不赶紧封口，气儿不都跑光了？就是要让气跑光，水蒸气把空气挤走，等冷下来，里面就是真空。陈峰迅速盖上盖子，拧紧，又将罐头扔进了旁边的冷水盆里。一个声音从冷水盆里传来，这是现代罐头工业最标志性的安全钮声音，但在这个时代就是神迹。刘厂长，听见刚才那声响了吗？那叫前响，现在它是真空的，放1年都不会坏。这技术够不够换你3成股份？神了，真神了！我们就为了这口封不住的气，愁白了头啊！陈同志，不陈老板，只要能让机器转起来，让大伙儿有饭吃，别说3成，你要5成我都给，我替全场老少爷们谢谢你。刘厂长，严重了，技术这东西藏着掖着没意思，一个人富不算富，把技术留下，让一个厂一个城的人都富起来，那才叫本事。咱们不仅要卖给县里，以后还要卖到省城，卖到京城去。听见没有？都动起来，擦机器，生火，咱们开工。陈家小院，一辆自行车。你也得有。村里土路，陈峰骑着那辆自行车，苏青侧坐在后座上。苏青把头埋进陈峰的背上，搂着陈峰的腰，被村民看到了。乖，那是陈老二，那是车，我没看花眼吧？钱指不定是偷来的还是借来的，他个二流子能买得起车？陈峰故意经过村民乙身边时，借光，新车磨合，刹车太灵，怕碰着你。哎呦，显摆什么呀？峰，咱们是不是太招摇了？大家都看着呢。就是要让他们看。以前他们怎么笑话你的，今天我就让他们怎么把话噎回去。抬头挺胸，你是陈老板的媳妇，这村里没人比你更尊贵。苏青愣了一下，看着陈峰，他抬起头，自己的肩膀第一次在全村人面前挺直了。陈峰在村口大树下潇洒的停车，几个村民围了上来。陈哥发财了啊，这是在哪发的大财了？代代兄弟辈。发财谈不上，就是做了点小买卖。正好大家都在，我宣布个事儿。全场瞬间安静，所有人认真听，生怕漏掉一个字。县里的食品厂现在我承包了，现在厂里缺人手，要招20个临时工，主要活就是洗桃子、削皮、装罐。给钱不？一天给多少？1天1块2，管1顿午饭，白面馒头管饱，还有肉菜。1块2，生产队干1天才8毛，还不管饭。
陈哥，陈老板，我要去，我力气大。我也去，我会削皮，我削得快。别找我，这事儿归我媳妇管。想报名的去我家找我媳妇登记。谁要是以前欺负过我媳妇的，那就不好意思了，名额有限。瞬间，苏青被热情的村民淹没了。那些曾经对他指指点点的人，此刻脸上全是笑脸，争先恐后的巴结着。苏青有些手足无措，但看着陈峰，他深吸一口气，拿出纸笔登记名字。人群散去，陈峰坐在院里抽烟，看着苏青把那辆自行车推进屋里。风，今天像做梦一样，一天1块2，咱们发得起吗？只要大家伙干劲足，这钱就是小钱。青儿，你记住，好日子不是等来的，也不是求来的，是咱们踏着这车轮子一圈一圈硬生生蹬出来的。只要轮子在转，咱们的日子就只会往上走，不会往下掉。蹬出来的。远处的高坡，赵老三站在那里抽着烟，居高临下的看着陈家小院的温馨一幕。三爷，这陈老二现在势头太猛了，全村人都向着他，咱们要是再硬来，怕是会犯众怒啊。硬来那是莽夫干的事，他不是能耐吗？不是招工吗？不是开朝吗？步子迈大了，容易扯着蛋，私自招工，倒买倒卖，还敢收买人心，这每一条搁在公社那帮红眼病的人眼里都是把柄。走去公社，我要送陈老板一份大礼，我要让他知道这天到底是谁的天。赵老三离去，陈峰似乎感应到了什么，回头看向高坡，高坡空无一人。起风了，看来得杀只鸡给好看了。一辆车停在院子里，送货司机蹲在地上哭了。刘厂长，不是我不拉，是真不敢拉。光头强带人在路口设了卡，见猪就扣，见人就打。他还放话了，谁敢给食品厂送1两肉，就打断谁的腿。完了，全完了，锅炉烧热了，工人到位了，供销社的合同也签了，没有肉，咱们拿空气做罐头吗？姐夫，这可怎么办啊？违约金咱们赔不起的，要不报案吧？报案！等查清楚，黄花菜都凉了，光头强要的就是拖死我们。那你还有心思玩打火机？陈峰，是你非要开工的，现在大伙儿都被你坑死了。刘厂长，那里面是什么？那是以前的冷库，早废了，里面全是耗子。你问这个干什么？谁告诉你里面是耗子？既然敢接供销社的单，我就不会把脖子伸出去让人砍。光头强能封路，但他封不住天。陈峰猛地推开大门，仓库里此刻放着很多猪肉。这肉还在冒凉气，这是刚杀的。哎呦，不是做梦，这么多肉啥时候运进来的？昨晚我知道光头强会玩阴的，所以走了点特殊渠道。刘厂长，验货。极品，这是极品啊！我在食品厂干了30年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好的肉，肥瘦正好，一点腥味都没有。用这肉做罐头，那是给神仙吃的。姐夫，他到底还有多少秘密？整个车间彻底沸腾了。陈峰和刘厂长很开心，都给我手脚麻利点，这么好的肉，谁要是糟蹋了1块，我扣他1个月工资。可这时候，陈峰那小子估计正哭着求饶呢。没肉，我看他拿什么交差。强哥，李文见啥味儿没？能有啥味儿？穷酸味儿呗。不对，是肉味，红烧肉，太香了，香的我想哭。放屁，路都被我封死了，哪来的肉？光头强站在街上，街上的行人纷纷停下脚步，全都看向食品厂的方向。这不可能，他的肉是哪来的？难道是从天上掉下来的？车间陈峰拿起一罐成品，强哥，闻着香吗？别急，这只是开始。我要让这股香味把你那点破烂生意彻底冲进下水道。食品厂门口气氛紧张，几个工人拿着铁锹堵在门口。对面光头强只带了耗子一个人。最离谱的是，光头强手里没拿刀，而是提着一个纸盒子。光头强，你又想耍什么花招？我告诉你，陈老板在里面开会，你要是敢乱来，我们100多号人也不是吃素的。哎呦，老刘厂长，别这么大火气嘛，我是来串门的。强哥，这也太丢人了，咱们什么时候受过这气？闭嘴！你想饿死还是想被打死？现在全县的肉都在陈峰手里，不低头，咱们连西北风都喝不上。陈老板，陈兄弟，老哥我来看看你，给大伙儿带了点甜嘴的。厂长办公室，陈峰坐在办公桌，手里玩着打火机。苏林站在他旁边，光头强走了进来，把盒子放在桌上。强哥，稀客啊，怎么路不封了，猪不扣了？陈老弟，不，陈总，你就别喊陈老哥了。自从你那个真空罐头一出来，再加上供销社的文件，我现在是彻底服了。我的那些老客户现在全跑你这儿来了，手底下几10号兄弟跟着我吃了上顿没下顿，抓个耗子都去翻垃圾桶了。活该，谁让你们以前欺负人？强哥，打开天窗说亮话吧，你今天来不是为了送这盒桂花糕的。陈总，我想入货，我有车，我有仓库，我还有几10个能跑腿的兄弟。我知道你现在摊子铺得大，县里的运输队根本忙不过来，只要你点头，我的车队归你调，我的仓库给你用，我不求别的，就求给兄弟们一口饭吃。入伙，强哥，你是混江湖的，我是做生意的，咱们的路子不一样。我可以改，陈总，我知道你看不起我们这些混混，但我们也是人，也想挺直了腰杆挣钱。
只要你肯收留，以后你只拿我打吗？好，既然强哥有这个心，那咱们就约法3章。想跟我陈峰赚钱，得按我的规矩来。第一，合法经营，以前那些偷鸡摸狗、欺行霸市的手段全给我扔了，谁敢动粗，立马走人。第二，善待工人，你的兄弟既然并进来，那就是我陈氏的员工，不许克扣，不许打骂。第三，听指挥，运输线怎么跑，货怎么送，苏玲说了算。这3条能做到吗？太能了，只要能挣钱，谁愿意当流氓啊？陈峰拿起桌上的茶壶，倒了2杯茶，递到了光头强面前。强哥，以前的事翻篇了，这杯茶我敬你。陈总的，多条朋友多条路，少个对头少堵墙，以后咱们一起赚钱。一起赚钱，以后谁敢动陈总的货，就是动我光头强的命。2个男人的手握在了一起，一个是曾经的村霸，一个是现在的商业新贵。这一握意味着县城的物流命脉彻底打通了。陈峰很高兴，旁边苏玲也开心。夜深了，厂里财务室苏玲面前堆着账本，她很烦躁。还没睡，小财迷，差不多行了。咱们现在的利润够你数到手抽筋的。姐夫，不对劲。什么不对劲？摊子铺大了，进出的货太多。我刚才复盘上个月的原料入库单，发现少了3车猪肉，账面上是平的，但库房记录里根本没有这3车肉的入库签字。3车肉那可不是小数目，你是说有人在咱们眼皮子底下吃回扣？不光是吃回扣，姐夫，这签字看着像是咱们自己人模仿的，而且这几笔账都是在光头强那边的车队并进来之前发生的。也就是说，家贼难防。咱们这艘大船刚起航，就有人想在底舱凿洞了。外部的敌人光头强刚变成朋友，内部的阴影却悄然滋生。这种看不见的敌人，比拿着刀的流氓更可怕。有意思，看来这厂里除了我和苏玲，还有第3只手在算账。不管你是谁，既然敢伸爪子，我就给你剁下来。仓库后门，仓库管理员老李正把一箱箱罐头往一辆板车上搬，旁站着个男人手里捏着一些钞票。刘干事，这是最后一批了，要是被陈老板发现，我就死定了。怕什么？陈峰现在忙着数钱，哪有空管你这几箱烂罐头？再说了，有我在公社顶着，天塌下来也砸不着你。赶紧搬，这批货运到临县黑市，转手就是3倍利。躲在暗处的苏玲惊讶：好啊，原来是你这个吃里扒外的。平时姐夫对你不薄，家里人生病还借钱给你，你就是这么报答的。谁？苏玲很紧张，刚好一只野猫从箱子上跳过，窜远了。吓死我了，是猫，是野猫。这破厂子耗子多，猫也多。陈峰办公室，姐夫，你还坐得住？我都看见了，就是老李，还有那个姓刘的，咱们现在就去报案，把他们抓起来。报案？抓老李容易，抓那个姓刘的难。人家是公社干事，你说他偷东西，证据呢？就凭你一张嘴，到时候他反咬一口，说咱们诬陷干部，这厂子还开不开了？那怎么办？就看着他们搬，那都是工人们没日没夜干出来的血汗钱啊！当然不能看，既然是家贼勾结外鬼，那就得连根拔。苏玲，你刚才说他们要把货运到临县黑市，听那个姓刘的亲口说的。那就好办了，捉贼要捉赃，捉奸要捉双。我要让他们在数钱数的最开心的时候，把手铐戴上。喂，王干事吗？我是陈峰。对，深夜打扰了，我要送您一份功劳，一份大大的功劳，就在今晚。临县交界处的黑市交易点，几箱罐头堆在地上，刘干事正数着黑市贩子递过来的一些钱。怎么样？我就说陈峰是个傻子吧，他在前面拼命，咱们在后面捡钱，这叫什么？这叫资源合理再分配。刘干事，拿了钱咱们赶紧走吧，我这右眼皮一直跳。突然有车过来，刘干事手里的钱吓得洒了一地。刘干事，你的资源分配理论讲得很精彩啊，要不要去里面去好好讲讲？王主任，误会，这是误会，我是来考察市场的。老板，陈老板，我错了，我是猪油蒙了心，我是被他逼的，我上有老下有小，您饶了我这次吧。老李，厂里管饭，1天1块2，过年还发肉，这待遇10里8乡独一份吧？我对你不够好吗？错，既然好，为什么还要做贼？千里之堤，溃于蚁穴。今天你敢偷我1箱罐头，明天你就敢搬空整个厂子。这种蛀虫不嫌脏了大家的手吗？王干事，该怎么办？您秉公执法。带走，人赃并获，严惩不贷。刘干事被压着往车上推，经过陈峰身边时，他突然停下脚步，他死死盯着陈峰。陈峰，你行？你以为这就完了？你断了别人的财路，别人也会断你的生路。哦，那我等着。省城的水深着呢，你动了我，上面有人会让你死得很难看，等着瞧。车走了，王干事拍了拍陈峰的肩膀。陈老弟，这姓刘的虽然是个败类，但他姐夫在省城确实有点关系。这次你把他送进去，怕是以后去省城发展会有麻烦。
王哥，做生意就像爬山，越往上走，风越大，狼越多，怕麻烦，那我就一辈子窝在村里种地好了。省城正好，这小小的县城我也玩腻了。既然水深，那我就去搅个天翻地覆。陈峰去了省城狱组，王科长看着桌上那罐陈氏红烧肉，一脸嫌弃。这就是你们县里送来的新品，包装土的掉渣，连个正经印刷都没有，贴张红纸就赶往省城送，当我们这是收破烂的呢？王科长，您尝尝，这包装是简陋了点，但味道绝对是一绝，我们在县里都卖疯了。县里搞清楚，这里是省城，是百货大楼，我们柜台上摆的那是刘氏食品厂的高级货，人家刘老板是是我们重点合作单位，你们这种乡镇企业的野路子不够格。不够格，王科长，我看不是货不够格，是人不够格吧？你什么意思？我听说刘氏食品厂的老板刘大头是您的小舅子，他的罐头我也尝过，淀粉比肉多，也就您这儿当个宝。放肆！哪里来的盲流？给我滚出去！我告诉你，只要我王某人在这一天，你的货就别想进省城的一家店。记住你这句话，到时候别求着我回来。收东西，走人！省城街道，苏玲抱着样品箱走在陌生的省城大街上，眼泪不争气的掉下来。姐夫，咱们回去吧，省城的人太欺负人了，没有商店的柜台，咱们这一车货卖给谁啊？烂在手里吗？回去，来都来了，哪有空着手回去的道理？苏玲，你看那边。陈峰手指的方向是一条巷子口，那是自由市场。庙小妖风大，池浅王八多，那种大庙咱们不拜了，买卖得找对地方，只要货硬，在哪都能把钱挣了。自由市场，陈峰找了个空地，架上一口锅，他没有叫卖，而是直接打开罐红烧肉倒进锅里加热，霸道的肉香瞬间勾住了路过每一个人。哎呦，这是啥味儿啊？咋这么香？这肉看着全是油水啊！南来的，北往的，正宗黑猪肉罐头，不要肉票，不要排队，先尝后买，不好吃不要钱。别急，别急，1块5一罐，大爷，这是您的，大姐，找您2毛。陈峰这边的摊位被围得水泄不通，箱子里的罐头减少，苏玲的小挎包塞满了钞票。刘大头正躺在老板椅上，桌上放着和王科长同款的茶缸。狗腿子跑进来，刘爷，不好了，市场那边来了个外地佬，卖罐头卖疯了，咱们放在供销社的货，今天1罐都没动，人都跑那边去了。外地佬，那个不开眼的敢在太岁头上动土，不知道这片市场姓刘吗？听说是从下面县城来的，叫什么陈峰，那肉味儿确实香，把咱们的客人都抢光了。妈的，抢钱抢到老子家门口了！叫上兄弟们，带上家伙，老子今天要让他知道，省城的路滑容易摔死人。自由市场摊位前，刘大头带着几个打手，气势汹汹地走了过来。姐夫，他们来了。大娘，您的罐头拿好。卖得挺火啊，小子，拜码头了吗？拜码头？我只知道做生意讲究公平买卖。怎么，刘老板生意做不过，改行当土匪了？在省城，老子就是规矩，你的货我看上了，全给我留下，人滚蛋，否则老子打断你的腿。滚蛋！滚蛋！苏玲吓得紧紧抓着陈峰。刘大头，我给过你姐夫面子了，既然你们给脸不要脸，那今天这摊子我还就摆定了。想动我的货，你可以试试，看是你的头硬还是我的命硬。动手！刘大头站在人群那里，乡亲们都别卖，千万别卖，这哪里是猪肉，这就是死耗子肉，是病猪肉。外地老心太黑了，这是要害死咱们省城的老少爷们啊！啊，死耗子肉，怪不得这么香，听说那玩意儿加了料。不能吧？刚才闻着挺正的。怎么不能？便宜没好货，1块5一罐，连本钱都不够，肯定是用下脚料做的。大家砸了他的摊子。你胡说，这是我们起早贪黑收的好猪肉，你这是污蔑，我要报警。报案！在这1亩3分地，老子的话就是法。大家看，这肉色儿都不对，黑乎乎的，吃了是要烂肠子的。陈峰没有动怒。刘老板，生意做不过就开始泼脏水了，你说这是耗子肉？就是耗子肉，怎么着？你敢吃吗？各位街坊邻居，大家都是老省城人，嘴刁，识货，东西好不好，不是靠嘴吹的，也不是靠嘴骂的，是骡子是马，咱们拉出来溜溜。哪位大爷大妈胆子大，上来尝一口？要是真像他说的是耗子肉，我陈峰把这口锅吞下去，赔大家1000块。我来，我活了70岁，什么肉没吃过。小伙子，要是敢骗人，老头子我这拐棍可不认人。陈峰用筷子夹起1块的红烧肉，递到张大爷嘴边。味儿挺正。张大爷张嘴咬了一口，刘大头死死盯着张大爷。绝了，这肉酥烂入味，肥而不腻，这是正宗的黑猪五花肉啊，比国营饭店大师傅做的还地道。老少爷们，我那拐棍打不下去了，这要是耗子肉，那咱们以前吃的都是猪食，好吃，真他娘的好吃。陈峰突然抢过了刘大头怀中的罐头。既然大家都在，那咱们就比比，这是刘老板的高级货，卖2块钱1罐。大家看清楚了，这是什么？连点肉丝都看不见，这才是真正的坑人货。
真的假不了，好的孬不了，人心是杆秤，口碑是定盘星。我陈峰把话撂这儿，以后谁在我的罐头里吃出一块假肉，我赔他整个厂子。妈的，原来刘大头才是骗子！退钱，以前买的都退钱。买陈老板的，给我来5罐。局势瞬间逆转，反了，都反了！陈峰，你给我等着！市场散场了，刘大头蹲在巷口，他狠狠吸了一口烟。刘爷，咱们撤吧，这小子邪门，咱们斗不过啊！今天这一闹，咱们罐头的名声算是臭了。撤，往哪撤？省城是我的地盘，让他一个乡巴佬骑在脖子上拉屎，我以后还怎么混？去，把黑子他们叫来，既然文的不行，那就来武的；既然生意做不成，那就让他人消失。刘爷，这可是犯法。发什么？给他点颜色看看，让他出不了省城。只要人废了，那配方不就是咱们的了吗？陈峰开车回家，副驾驶上苏玲正一遍遍数着今天赚来的钱。姐夫，你太厉害了，今天这一仗打得真漂亮。咱们不仅把货全卖了，还接了10几个小卖部的订单。照这样下去，咱们很快就能盖新厂房了。别高兴得太早，钱是赚到了，但也把人得罪死了。刘大头那种人，属疯狗的，不会这么轻易松口。怕什么？咱们有理走遍天下。再说了，咱们现在就回县城，他也追不上。突然，前方路中间横着几根巨大的原木，几个人影站了起来，手里拿着钢管。姐夫，是他们。苏玲，锁好车门，不管发生什么，别下来。看来今天不流点血是回不去家了。刘大头，既然你想玩命，老子就陪你玩到底。各位，好狗不挡道，不想死的滚开！陈峰拿着扳手挡在苏玲面前，刘大头带着几个人拿着棍子步步逼近。跑啊，怎么不跑了？刚才在市场上不是挺狂吗？陈峰，老子今天就把话撂这儿，这荒郊野岭的，就是把你埋了，也没人知道。大哥，别跟他废话，这妞长得不错，咱们……你敢动他一下试试？老子今天就是死，也得拉你们2个垫背。姐夫，你别管我了，你快跑吧！赶人啊，去阴曹地府赶人去吧！跟我上，往死里打！几个打手冲了上来，突然远处一声怒喝传来：“我看哪个王八羔子敢动陈老板！”只见几辆车开过来，下来几个人，手里还拿着东西。是，少管闲事。闲事，路见不平一声吼，这闲事老头子我管定了。刚才在市场上我就看你们这帮孙子不顺眼了，人家陈老板做良心生意，你们玩阴的，欺负我们工人阶级吃不起肉是吧？老东西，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是刘大头，这一片归我管。我管你是大头还是小头，在省城只有法律说了算。你动陈老板一根手指头，问问我身后这帮老少爷们答不答应？不答应。刘大头和打手们听后很害怕。张大爷，你们怎么来了？小伙子，你那肉罐头实在，我们几个老哥们刚才在市场没买够，一路追过来想再买2箱，没想到碰上这帮瘪犊子尾随你，咋样？没伤着吧？没伤着，谢了，爷们。亲，人多欺负人少是吧？陈峰，你给我等着，这事儿没完，撤，快撤！刘大头带着手下赶紧钻进车里，开车跑了。危机解除，苏玲腿一软，被陈峰一把扶住。工人们围上来。各位师傅，大恩不言谢，这2箱货算我请大家伙尝鲜的。今天要是没有你们，我和我妹子恐怕就交代在这儿了。但这叫什么话？一码归一码。小伙子，你做生意讲究肉好量足，不坑穷人，这就是良心。你给百姓1分好，百姓还你10分情。人心都是肉长的，你把大家当人看，大家就把你当亲人护。张大爷，这话我陈峰记一辈子。张大爷却拉住了陈峰，给了一张报纸。小陈啊，我看你是个做大事的人，光在自由市场摆摊，虽然赚钱，但终究是小打小闹，还容易招惹刘大头这种流氓。你想不想玩把大的？大的？您指什么？我大儿子在省城，听他说最近上面要搞那个什么广交会选拔，说是要选一批咱们省最优质的产品送到广州去卖给外国人，赚那个什么美金。广交会在这个年代，那是通往世界的唯一窗口，是所有企业梦寐以求的圣殿。一旦入选，不仅有上面背书，刘大头这种地头蛇更是连碰都不敢碰。对，就是那个。不过听说门槛高得很，得是大厂才行。但我儿子说，今年上面鼓励百花齐放，你这罐头味道绝了。包装虽然土点，但只要能送进去参选，全省出口商品选拔赛下周1启动。这不仅仅是赚钱的问题，这是机会啊！只要拿到了出口资格，我看谁还敢动我的厂子。车重新上路，苏玲抱着那2箱没送出去的罐头，看着陈峰。姐夫，那个张大爷说的广交会，咱们真要去吗？听说那是神仙打架的地方，咱们一个小县城的作坊，能行吗？行不行，不是别人说了算的。刘大头想把我们按在泥里，那我们就飞到天上去。回去告诉大家，加班加点，咱们不光要卖给省城人吃，还要卖给外国人吃。陈峰家，陈峰盯着一个罐头，桌子放着铅笔，还有纸。不行，直接拿这个去广交会，不是去参展，是去送死。这易拉环技术现在国内根本没有，拿出去就完了。得改，得降级，得用这个年代能理解的方式，做出一朵花来。
姐夫你不睡觉，跟个空罐头较什么劲啊？明天还得去县里找厂长呢。睡不着，苏玲，你过来看，咱们现在的罐头，贴个纸条，写几个毛笔字，在县里卖那是土特产，但要是去了广州，跟洋货摆在一起，那就是土包子。这是啥？画的怪好看的，这上面画的是……外国人认不得汉字，但认得熊猫，以后这就叫熊猫牌中华老字号。陈峰家堂屋，桌上着一些瓶瓶罐罐，陈峰正在往一盆汤里加东西。外国人舌头跟咱们不一样，咱们爱吃咸咸口，稍微带点肥膘觉得香，但这帮老外那是猫舌头，怕烫还是甜，最怕肥肉腻住嗓子眼。糖得多加，还得加点柠檬酸，解腻提鲜，还能防腐，这叫糖醋风味，也就是后世那个把老外迷得神魂颠倒的左宗棠鸡的路子。姐夫，这味儿有点怪啊，酸酸甜甜的，这还是红烧肉吗？咱们县里人肯定吃不惯。这就对了，本来就不是卖给县里人的，好马配好鞍，好东西也得有个好卖相，还得有个好脾气，咱们的宝贝不能埋汰了。这味儿就是专门给那帮拿着美金的杨大爷准备的迷魂汤。包装图有了，配方有了，现在就差一样东西了。差啥？差一条能把这些东西变成食物的生产线。咱们那口大铁锅炒几百斤还行，要想出口必须得更正规才行。县食品厂孙厂长家门口，陈峰手里提着那是改良过的样品和连叶化的草图，他敲响了门。谁呀？大清早的叫魂呢？这才几点？门开了，孙厂长看到是陈峰，愣了一下。又是你，陈峰，我都说了800遍了，我们是大厂，不可能给你这种个体户代工，这是原则问题，你别在这死缠烂打。孙厂长，别急着关门，我今天不是来求你代工的，我是来送你一场泼天富贵的。富贵？你一个倒腾罐头的贩子，跟我谈富贵？松手！再不松手，我喊保卫科了。我有广交会的路子，我有能赚外汇的产品，但我缺产能。孙厂长，你们厂库房里积压的那批马口铁都要生锈了吧？工人们这几个月只发了70%的工资，都在骂娘吧？你怎么知道？然后两人坐在了客厅里，孙厂长手里拿太大了，要是上面查下来，要是这货卖不出去，我这工作就没了，还要蹲大牢。陈峰站起身，走到窗前。孙厂长，你看外面，天已经亮了，撑死胆大的，饿死胆小的。你现在不搏一把，等过2年厂子倒闭了，你就是想搏也没筹码了。我只要3天时间，我要5000罐熊猫牌特供罐头。如果你不敢，我现在就去隔壁县找李厂长，听说他胆子可比你大多了。陈峰做事走人。慢着，赶了！妈的，富贵险中求。陈峰，老子这条命陪你赌了，要是输了，不用上面查，我自己跳进锅炉里。孙厂长，把心放肚子里，咱们这趟不是去赌命的，是去捡钱的。食品厂车间，工人们看着陈峰，他们大多刚下班就被叫回来。孙厂长，这大晚上的折腾啥？大伙儿累了一天了，连口热乎饭还没吃呢，这哪里来的毛头小子，站在上面冲大拌蒜？老张，这是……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们想不想让咱们厂的罐头摆到外国人的餐桌上去？外国人做梦呢吧？咱们这破罐头连隔壁县都卖不过，还卖给外国人？散了，回家抱老婆孩子去了。都给我站住！我知道大家心里有气，工资发不全，奖金更是没有，家里老婆孩子等着米下锅，你们觉得这厂子快黄了，没奔头了，是吧？工人们沉默了。但我告诉你们，机会来了！广交会那是一扇超级大门，只要咱们的货能选上，到时候别说工资，咱们厂就是全县、全省的头一份。以后你们走出去，腰杆子都是硬的，别人得求着你们买罐头。说得好听，咱们这破设备，这操手艺，人家能看得上？张师傅，您是老师傅，您看看这肉切的大小不一，肥瘦不匀，咱们自己吃凑合，但要卖给洋人，这就叫次品。这次任务时间紧，任务重，3天我们要赶出5000罐特供级罐头，没有加班费，没有补助，甚至连觉都没得睡。为了这口气，为了咱们厂子不倒闭，为了以后能挺直腰杆做人，大家伙儿敢不敢干？车间很寂静，孙厂长很紧张，陈峰盯着那群工人也紧张。被隔壁县那帮孙子嘲笑好几年了，老子受够了。不就是3天不睡觉吗？只要能露脸，老子这110斤肉交代在这儿了。干了，为了厂子，为了赚钱，干了。
这个年代，集体荣誉感就是最强的兴奋剂。陈峰很兴奋，3天3夜，累了就在桌子上眯一会儿，饿了就啃口馒头。孙厂长累得在办公室躺着，但没人退缩。第2天桌子上摆着几罐成品，是陈峰设计的特级罐头。这真是咱们厂造出来的，好漂亮！真他娘的好看，就冲这卖相，他们要是不买，那就是瞎了眼。这不是罐头，这是咱们的战刀，我们要用它去广州杀出一条血路。各位师傅辛苦了，等我好消息回来，我请大家喝庆功酒。车站，陈峰已经换了一身衣服。这次去广交会，代表的是全厂，甚至是全县的脸面，马虎不得啊！到了那边，照顾好自己，别为了省钱不吃饭。家里有我和玲儿，你放心。媳妇，等我回来，这次回来我就给咱们家盖大瓦房，以后再也没人敢看不起咱们。姐夫，你可得争气啊！全厂工人都指着你呢，你要是拿不下订单，我就拿剪刀找你。放心吧，你姐夫我不打无准备之仗。小陈，拜托了，样品都在这儿了，介绍信也开好了，这是一场硬仗，咱们是光脚的不怕穿鞋的。上车后，陈峰看向放在身边的皮箱，这些特级罐头样品是全厂人的希望。广交会是各路神仙打架的修罗场，我知道肯定有人不想让我进去。刘大头的手伸不到广交会，但在这个利益场上，比刘大头狠的人多的是。不管是谁挡路，神挡杀神，佛挡杀佛。交易会人很多，苏玲背着包，死拽着陈峰，生怕走丢了。姐夫，这些人怎么长得跟画报上似的？那个人头发怎么是红的？那是妖怪吗？那叫时尚。灵儿把腰挺直了，咱们是来赚他们钱的，不是来当看客的。陈峰穿梭在人群中，找到了工作人员。诺，县级单位的展位就在这儿，自己收拾一下吧。同志，是不是搞错了？那边那么好，凭什么把我们扔在这？这谁能看见啊？那是省里的重点企业，那是创汇大户，你们一个小县城的企业，能给你们个地儿就不错了，爱摆不摆，后面还有人排队呢。工作人员说完走了，苏玲很生气。姐夫，这太欺负人了！咱们辛辛苦苦做出来的特级罐头，就放在这儿吃灰，这跟在村口摆摊有什么区别？有区别，村口只有刘大头，这里有全世界。灵儿，记住了，位置偏那是给弱者找的借口，只要东西硬，我们就能给他卖出黄金价。中央展区人很多，陈峰这边很冷清。姐夫，要不咱们吆喝2声，像在集市上那样卖肉啦，好吃的肉。吆喝？你会说英语吗？你会说法语吗？在这里土法子行不通，得用魔法。于是陈峰正加热一罐打开的红烧肉，红烧肉散发出香气。这时黄老板过来了，身后还跟着几个采购商。好香啊！这是哪家饭店在烧菜？